狗出门为什么到处方便？其实有三个原因，第三个原因大多数人都感觉不可思议。养过狗的朋友都可以发现啊，狗出门之后它会到处留下记号。第一个目的很多人都知道，那就是害怕自己迷路了，从而一路留下气味，好回家的时候不会跑丢。第二个作用，狗在到处留下气味，实际上是在标记领地。狗是由狼群演变过来的动物，很多习惯跟他们祖先是非常接近的，只要在这块留下了气味，就相当于告诉其他的狗，这块地盘是属于我的。进入地盘之后，你们一定要小心。在狗的理念里面，所有它经过的地方都是它的地盘，其他的狗只要进入它的领地，它就想上前 PK。第三个作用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其实狗留下气味之后会留下非常多的信息，其他的狗闻到这个气味之后就可以分辨出这只狗它体型是多少，体重有多少，战斗力彪不彪悍，自己能不能够 PK 得过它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目的就是找女朋友找对象，其他的母犬如果闻到气味之后感觉这只狗比较适合，就会一路去寻找这只狗，最终相亲成功。可以说狗留标记作用是非常非常多的。